还是第一次使这种活，这种简单比较牢靠。又是第一次，嘘，小声点儿。这招不是好招。二位，久等了。哎，静道小姐，刘捕快，又见面了。二位别站着呀，赶快坐吧。坐坐。不好意思，爷爷最近有些犯糊涂。 一开始不吃不喝，让二位久等了。本就是我们麻烦你们。这位就是我说的那位神医。我爷爷最近整日喊着疼，但怎么都查不出什么毛病，连大神仙也看过了，都说是阳寿快尽，已经没办法逆天改命了。这位神医似乎有些过于年轻了吧？哼，若是其他疑难杂症，我倒不能包治百病。 但不瞒金大小姐，我与那下界颇有渊源。金老太爷若是阳寿已尽，我倒有些拖延的办法。真的？金大小姐若是不信，便可随我去下界一游，你见了便知。要不还是算了吧。我家大小姐她不愿意，你们还是先走吧。哎，公子。哎，金管家。 由我保驾护航，金大小姐不用怕。这真是下界？对啊，我们一会儿就会碰到差事，会抓住我。但你别怕，他们会问你一些问题，核对你的身份。 你只要证明你是金大小姐，阳寿未尽，自然会放你走的。不要，我相信您，我们会走的。那怎么行？这流程要走一遍的，不然是回不去了。我不去！啊！我求求您，求求您放了我吧，我去了。 不会的，你阳寿未尽，下界不会收留你的。可是我阳寿已尽。什么？我的阳寿本来就是被大神仙召回来的，早在那火那天，我的阳寿就已经没有了。那神棍也会这招？这倒有些棘手了。师傅的书上怎么说的来着？救我！救我！顺着这招找破绽。 原来是这样啊！但下界规矩如此，我也不好打破。要不然，你跟我讲讲当时的情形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，我才好知道是哪位差使办的事，才可能有办法。真的吗？嗯，只要你如实相告，我一定会帮你。我也不知道，那天怎么就被拉入了火海？